This is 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broadcasting from Bangkok and relayed over transmitters in Bandung, Udon Thani, northeastern Thailand. For listeners in Asia and the Pacific, the Middle East and Africa, Europe and America, it is now time for our broadcast in Mandarin. 这里是泰国广播电台，接下去是普通话节目广播时间。这个节目是在曼谷时间晚上7:45到8点。或者格罗威治时间中午12:45到1点，向亚洲和其他地区的听众广播。各位听众，在今天的新闻节目里，首先向大家报告新闻提要。内阁巡回会议星期二在拉隆府召开，泰中两国扩大医院方面的合作以支持旅游发展。BOI 投资促进委员会敦促电车委员会发布奖励套，携手加拿大航空公司吸引150万美国游客来泰国旅游。外国游客在泰国逗留90天以上，可以通过线上报到。听众朋友，从即日开始，各位可以在 YouTube 或者俗称的油管收听本节目。您只需在手机或者电脑上打上英文字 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也就是泰国广播电台海外部。重复一遍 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也就是泰国广播电台海外部，便可以不限时不限地点的收听到本节目，并可以在留言区写下评论或者建议。谢谢各位的支持。听众朋友，接下去是新闻的详细内容。内阁巡回会议于23日，也就是星期二，在拉隆府直辖市举行。内阁成员于星期一抵达南部的拉隆府，分批到该府各地视察。到了23号，也就是星期二，内阁集中到拉隆府直辖市政务中心，举行这个新政府的第二次巡回内阁会议。会议上决议通过了6个府治集群所提出的13个项目，总值3亿5千万铢，每个府5千万铢。此外还通过了由民经部门所提出的5个项目，总值2亿020万铢，并决定部分预算使用2023财政年度的中央预算。在会议上，总理还下令内政部、劳工部、国家警察总署要照顾全国人民的安全，加速为人民提供工作。除此之外，还力促旅游及体育部尽快主办泰国、柬埔寨、越南、老挝和马来西亚的旅游部长的会议，以促进本区域的旅游业。至于当天内阁会议上讨论的最后的议题是渔业条例，就此已原则上通过了此条例，不过还必须要经过法律上的程序，就此决定在下个星期的内阁会议上讨论此事。在此行中，南部14个府治的渔民团体向总理献上花篮和其他纪念品，以表达感谢总理尽快地把渔业条例草案交由内阁审议。总理于星期一视察拉隆府期间，也到了拉隆府直辖市拉萨瓦林温泉视察其管理，以促进旅游业。上述天然温泉自第五世皇便已存在，一直来都是拉隆府的旅游景点之一。对此，总理一直是旅游及体育部对这温泉进行研究，并加以改良，研究水里有什么矿物成分。泰中两国扩大医院的医疗合作以支持旅游发展。卫生部长崔仁南医师日前会见中国驻泰国大使韩志强，在与10家分支机构签署谅解备忘录 MOU 后，将扩大两国在公共卫生领域的合作。
目前正在起草计划，增加两国的解密医院配对，同时加强职业医学、传统医学以及旅游医学三个领域的合作，以支持旅游业的发展。卫生部长邱乐南医师透露，中国驻泰国大使韩志强日前到卫生部祝贺自己履新，表示泰中两国在公共卫生合作以及未来双边指导方针方面已取得重大成功。两国卫生部在传统病和流行病预防、非传染性疾病、传统医学、药物和草药开发、妇幼健康、老年医学、全民健康覆盖、医疗创新、医疗管理、医学研究、健康促进和预防及全球卫生系统等共十个领域合作方面签署了谅解备忘录，双方一致同意在医院管理问题方面予以合作，以姐妹医院的形式增加在两国医院之间建立配对，并合作开发医院的数字化发展潜力。此外还讨论了在三个方面的额外合作事宜，包括了一、职业医学领域，涉及泰国在华劳务人员健康检查指南；预防医学领域，住院医师的交流，职业医学、护理及其他相关专业以及相关资讯，学习媒体和学术文件的交流；二、公共卫生与传统医学领域，透过组织知识和学术资讯的交流，包括泰国传统医学与中医技术和知识的交流创新，为新型疾病做好应对的准备；三、疾病预防与控制领域，由于泰中两国人员往来频繁，重点推动泰中旅游医疗合作。去年中国游客入境人数约为500万人次。 MIOI 投资促进委员会呼吁电动车委员会发布有关电池领域的大型投资促进套餐。 BOI 投资促进委员会指出，对泰国中心110亿铢的投资额充满信心，呼吁电动车委员会发布针对电池领域的大型投资促进套餐。投资促进委员会秘书长纳利透露，目前在电池生产方面，一共有38个项目正在接受投资促进，总投资额236亿铢，其中电动车用电池项目23个，总投资额117亿铢，各行业的高容量电池项目15个，总投资额119亿铢。几乎全部集中在电池模组和电池包的生产阶段。投资促进委员会秘书长纳利表示，国家电动车政策委员会的目标是推动大规模建立电池生产基地，具有国际标准质量，并被电动车制造商认可，以加强泰国电动车生产基地的生态系统。BOI 投资促进委员会作为电动车委员会秘书处，将积极与合作伙伴开展合作，发挥泰国的优势以及在电动车产业方面的潜力。他说，目前我们正在与相关部门和目标公司商谈，以制定相关措施支持建立电池电芯生产基地，并为投资公司提供适当形式的优惠，然后尽快提请电动车委员会审议。 TAT 泰国旅游局与加拿大航空公司合作，吸引150万美国游客前来泰国旅游。 TAT 泰国旅游局与加拿大航空公司讨论，准备在2024年底以150万来自美国市场游客作为目标进行合作。最近该公司新增的温哥华曼谷航线每天都有航班运营。泰国旅游局长塔布林女士与泰国旅游局美洲、非洲及中东区负责人吉迪潘以及工作团队
日前欢迎了加拿大航空公司亚洲数据管理与销售高级总监洛克罗、收益管理高级经理兰提尔前往泰国旅游局驻纽约办事处参加2024神奇泰国体验论坛项目下的活动。在重新发现泰国的概念下，泰国旅游局与五桃所合作，选择了五桃所网络中的35名会员，与泰国企业家一起参加桌面销售活动，促成不少于3000个商务洽谈，为华桃所会员创造机会更新旅游产品，并与70多位泰国企业家交流意见。加拿大航空公司亚洲收益管理与销售高级总监洛克罗表示，加拿大航空计划增加从目的地飞往东京的航班次数，这将有助于增加飞往泰国等亚洲其他目的地的航班。这将有助于增加飞来泰国等亚洲其他目的地的航班。加拿大航空已连续第二年恢复从温哥华飞来泰国曼谷的冬季航班，6小时直飞航班。这次回归在2023年12月至2024年5月初之间进行。此外，在1月至2月的旅行高峰期，航班将每天运营一个班次，持续2个月时间，其他月份每周4个航班。加拿大航空也有从加拿大主要机场飞往新加坡的直飞航班，旅客可在新加坡直接搭乘曼谷航空转机航班前往苏梅岛和甲米府。此外，根据移民局的最新资料，2023年进入泰国的美国游客总数为125,900多人。2024年泰国旅游局的目标是来自美国市场游客达到150万人。外国人在泰国逗留90天以上，可通过线上报到。移民局为在泰国逗留超过90天的外国人士推出了首个在线报到系统，试办投资者群体签证，然后扩展到其他类型的签证，相信这将有利于刺激泰国经济和旅游业。移民局长威特彭及相关机构代表宣布开通90天线上报到服务。他们表示，这样的系统可以大大的增加外国游客的便利性，可以提前15天报到，而且随时随地透过线上渠道报到。第一阶段将从 BOI 投资促进委员会投资促进下的投资者群体开始，然后扩展到其他类型的签证。相信这个计划会让外国人士满意，是移民局提供新的线上服务。对于在泰国停留超过90天的居留报到，可以透过3个渠道进行报到，即1亲自到移民局报到，2委托他人进行报到，3通过挂号信向移民官员报到。各位听众，今天由泰国广播电台所提供的普通话节目全部报告完毕了，我们明天再见，感谢我的收听。